或者阿姨去给你买小球，好不好？那你说你乖不乖？乖。大声说。乖。谁乖？儿子乖。那等着啊，去买小球啊。你看这是个什么呀？蝴蝶小球。蝴蝶小球，什么颜色的？红色的。红色的。喜欢了，喜欢就摇着玩啊。那你笑一个，阿姨看。我看吃完了没？碗拿过来，我给你一吃。不吃了吗？我看你可以喝水了，再把碗给阿姨。喝水，慢点喝。不着急的。烫不烫？不烫不烫，乖。马丽菲真棒！你告诉阿姨，你吃饱了没啊？吃饱了。喝好了没啊？还干嘛着呢？还啃苹果呢。那这个苹果啃完，咱们就休息一会儿，咱们就出发，好不好？那你说你今天表现怎么样？表现好。哪里好？哪里？给我指一下哪里好？这里好。哎呦，开笑的。